没有啊，就沙门不懂的品牌啊，40年开机都有声音，就这样而已啊。很有声音就是马达啊，它有机会也是马达，这懂吗？会的，冷较慢。等下，你为什么看得懂我在打什么？会冷较慢，代表可能有脏啊，管子破掉会漏水，日历或是国际有可能消费时间，就这样而已啊。不是啊，你看得懂我在打什么？不懂啊？为什么不懂？看得懂。看得懂啊？我想说你会看不懂，我以为我说咔咔是饼干。经验这么久，客人怎么咔啦叽叽，我已经听习惯了好吗？所以客人在描述什么，大概都知道。冷气声音，你说有哪些？低音有哪些？客人会跟你描述，比如说机器震动，他就会描述大概10种，叽里叽里嘎啦嘎啦，嘎啦嘎啦嘎啦，那是冷气怕中风吧？你会听到客人用中风的形式跟你讲机的问题，所以我们都听习惯，所以他大概描述我们都会有方向。那调理师，我问你哦，通常冷气有异音是代表零件坏掉，还是冷气太脏需要做清洗？零件坏掉跟冷气太脏都有机会。是不是那个什么马达或者是转轴坏掉，它也会有异音？像现场做分享。那像那个管子破掉，你知道是什么管子吗？因为其实客人跟我讲说管子破掉会滴水，我不太懂它到底是排水管还是铜管。一般来讲，就去现场排就对了，排水管或铜管。那你觉得是什么管？会滴水，你那时候要问他滴多快啊？滴多快？多快？那你够了呀？要问他滴多快？对啊，如果滴慢慢的，大概都是铜管；滴很快的话，大概就是排水啊。哦，如果哒是铜管啊，如果哒，是哒，然后过10分钟哒，或者过15分钟哒，那个大概就是铜管。如果是排水管是哒。好，所以小李师傅，我们除了清洗冷气，又在帮人家维修冷气就对了。有啊，有，所以漏冷媒啊，或者零件坏掉也都可以找我们就对了。你家冷气要中风了吗？找我小李师傅就对了，中医。